同学们，欢迎大家来到传智语音课堂。我们本节课呢讲的是贴字 3D 材质吸管工具。那 3D 材质吸管工具啊，大家可以显而易见 ，3D 肯定是要结合 3D 图像去进行完成使用的。那主要是来看 3D 图像所用到的材质类型，大家可以看到它属性栏上方呢会有目标材质啊、载入所选材质之类的选项。那这些呢可以对 3D 的图像进行材质类型的改变。首先我们就要来找一个 3D 的图片来进行绘制，比如说我们自己来做一个吧。1000宽500高，就起名叫做传智语音课堂，好吧？传智语音课堂。那不知道传智语音课堂的同学呢，可以关注一下。那我们的传智语音课堂也已经上线了，大家可以实时的去关注我们的课程，里面呢还有很多的教程视频可以供大家学习使用。好。怎么看不见呢？同学们来看一下啊，为什么看不见呢？因为它的颜色是跟背景颜色重复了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来个别的颜色，好，直接给它放大来进行绘图。那简单的一个平面的文字出来了，传智语音课堂怎么让它形成 3D 效果啊？可以直接把它转为 3D， 对不对？从所选图层新建 3D 模型，大家可以来看一下啊。那我们现在呢就给它切换为 3D 的模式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吧？那当我选中这个的时候啊，我们可以进行怎么样？旋转，这个时候立体效果呢就会非常的强烈了，大家可以看到从上方，前方、右方、左方、下方，我们可以直观的看到一个 3D 传智语音课堂这么一个文字的效果。这一次呢也顺便教大家做这个 3D 的字体啦，字体设计。好，那我们接着回归正题，那选择我们今天所要学到的工具 3D 材质吸管工具。当我选择吸管工具后点击，大家可以来看一下，在目标材质一栏呢，自己自动的去给你识别你目前所用到的材质，前膨胀材质。好，当我再次的改变，大家可以来看，它给你定位的是突出的材质。好，那就是我们可以看到，当我吸取前面的部分的时候呢，我们的目标材质是前膨胀；当我吸取后面的部分的时候呢，我们的目标材质是突出材质。好，那材质都有哪些东西？大家来看，在我们这个材料由系统当中呢，可以去更换它不同的材质。那我们呢，可以去进行更改它的材质。当我选中它的时候，在我们的右边有属性栏。当然如果说你没有出现属性栏怎么办？从窗口菜单当中给它调选出来。好的，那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改变它的材质。当我点击一下，来看一下我们的前膨胀材质是不是已经进行了改变。好，当我现在松开我的鼠标来看一下后面，那我也想给它改变怎么办？直接选取 3D 材质吸管工具，吸取突出材质，可以同样把它进行一个更改。来看一下现在是不是就已经出来了？给它换一个效果比较明显的吧。好，来看一下啊，是不是已经有这种明显的变化了？好，同学们，那同样啊，在这个目标材质里面呢，我们可以进行相关数值的设置。好，但是相关数值的设置呢，同学们可以自己去把握了，像这些东西啊，那你可以去根据它不同程度的感觉进行设置。好，这些呢都靠自己去进行调节了。材料选择器当中呢，我们还可以进行相关的设置，比如说我们可以载入材质、删除材质都可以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我们本节课所讲到的 3D 材质吸管工具，希望同学们呢能够多加练习，祝大家学习愉快。